嗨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好尴尬，你这么看着我。出来像二逼似的啊！天天的，好好拉粑回家了，快点的。哥哥，好哥哥这边了，好哥哥。我操，车了！我不玩。最近天气越来越冷了，很多地区气温骤降，上课上班都快没了动力，急需消除疲惫，重新唤醒满血状态。这不，我最近刚入手的这款中科德玛特保温杯，就完美的解决了我的困扰。它采用的是大师级钢琴烤漆工艺，6层锁温设计，层层环绕，保温性好，
无论是冬天的热饮需求，还是夏天的冷饮需求，它通通都可以满足。外观简约大方，精致小巧，增加了环绕式竖条纹，很有立体感，握着也不会打滑。奶咖白、淡蜜黄、香芋紫3种颜色都很有质感，男生拿着显着很暖很贴心，女生拿着则显得很乖很精致。内板采用316食品级不锈钢制作，316食品级不锈钢可以防腐蚀、防锈、耐高温，材质可以完全放心，同时抗摔性强，不容易掉漆，也很耐用。无缝内胆设计，方便清洁。盖子还采用了严密卡口、硅胶圈的双重设计，一滴水都不会漏，很适合学生党和上班族的日常饮水需求。220克轻盈杯体，随拿随走，零负担。360毫升容量也足够冲调各种饮料，还很轻便，容易携带。无论是自用还是送朋友、送长辈，都非常合适。现在商家做活动，需要这款保温杯的小伙伴，可以点击视频下方评论区链接领取专属优惠。